Hello， 朋友们，刚刚送完女儿去学校，发现楼下新开了一家上海很出名的美式派店，买了一个苹果和开心果的试试。是不是梅雨季快来了？这两天真的超级闷热，一到家就赶紧先洗了个头发。这会儿没什么事儿，刚好来和大家分享一下我精挑细选会反复回购的4个从头到全身的变美好物。我的头发拉直已经有1年半了，中间没有做过什么柔顺呀、蛋白矫正。平时想要头发不炸毛，洗完头都会上这个护发精油，会比不用要柔顺很多。所以第一个要介绍的就是欧阿德发油。上个月也分享过一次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入手。有时候我急着出门没空夹头发，就直接上护发油，它就是涂上不需要等，立刻会被头发吸收，而且能看出来发丝被滋润后会微微的发亮，主要它涂多少都不会油腻，依然很蓬松。旅行的时候很赶时间嘛，我一般都是这样操作的。味道呢是木质的茉莉花香，在炎热的夏天闻起来也非常的清新。用掉1整瓶以后会看出来头发比以前更有光泽，分叉的问题也会有所改善，是我会一直回购下去的单品之一。然后是娇韵诗的这款磨砂膏，我用过很多款磨砂膏，有的很腻，有的颗粒感太重。这瓶从孕期开始就在用，挤出来是一个奶油橘色，比较的轻薄。如果我们4肢有皮肤比较粗糙的地方，就可以每周用1次磨砂膏，再配合果酸类的身体油，整个皮肤就会细腻很多。最后是 Le Labo 的护手霜和唇膏，很多大牌的护手霜滋润度是不够的，它已经算是非常好的了，涂上手擦2下就可以吸收，而且洗完手后还能闻到一种尾调的香。唇膏是大人小孩都可以用的，没有什么味道，非常滋润，和发油一样是属于润而不腻的类型。化妆前或者睡觉前还可以拿它来擦一下嘴巴上的死皮。那今天的好物分享就是这几个啦，希望能帮到大家，下次见，拜拜。